美国参议院昨通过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头一批协定实施法案，刷来就等美国总统拜登签署生效。行政院长陈建仁今仔日立法院是感谢美国对台美经贸关系支持，希望讲立法院会当赶紧通过。美国参议院18日咧6月众议院了，也一致同意通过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首批协定实施法案。法案正式送出国会了，会递交予美国总统拜登签署了，才正式生效。咱外交部感谢美国国会对强化台美经贸关系的支持。行政院长陈建仁则到立法院专栏报告，希望这边临时会会让赶紧通过。台美贸易协议的倡议当中呢，我们来加强这个关税以及通关的便捷化呢，贸易的便捷化，实际上就是希望能够使得台美的贸易上都能够互惠。台美贸易首批协定包括关务行政加贸易便捷化、良好法制作业、服务业国内规章、反贪腐、中小企业等5项议题。不过，在野党立委批评，在报告内面无看到具体效益加损失评估，也无关键的关税优惠。台美之间是不是朝向 FTA 国家进一步，也搁爱看。FTA 重要重点2大重点，第一个市场准入，请问台美倡议有没有让台湾可以多一点进去美国市场？没有。我们乐见台美关系的实质推动，但是也不要言过其实哈。面对这个，陈建仁强调，这份协定会让帮助台湾享受到实质的利益，让台湾的经济安全受到更加好的保障。首批协定将会送到委员会列席审查，并且顺达，按算24会让完成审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